一起来玩灵狐了，绿色城堡的猴子，绿色。 绿色小耙子。现在我们打开这个城堡。 挑一挑选项，红色城堡。Red， 红色。 红色小耙子。 小猫王国的一个图片，白色的小猫，挑一挑，选一下。 蓝色小手掌的帽子，蓝色。我们用蓝色小铲子把泥土填充在里边。 臭毛子里倒出来，黄色小脚丫的毛子，黄色。 黄色小铲子，我把泥土填充在里边。
从红色里倒出来。混凝土我们学习认识了四种颜色，还分享了惊喜礼物袋呢。红色、蓝色、黄色、绿色，这四种颜色都学会了吗？